是佛教里面的密咒，又称为六道金刚咒，也称为大圆满咒。啊啦下撒妈哈，按照普通话的发音，第二个啊字读音重一点。这个咒的立意功的极其大，只要一心坚定的念诵，一定能够达到我们的目的。在洛阳的白马寺里面，我遇到了一位男士，他看见我正在教别的人念佛咒，非常感动地说，这个咒原来是你教的，太好了太好了，真的救了我的命。原来很多算命的人都多次算出他要在28岁那年死去，出于怕死的心理，他经常到白马寺里去。碰巧那时我印发一张写有这个佛咒的传单，仔细说明了此咒念满10万可以免命难、转风水、消除灾障等等利益。他看见以后就按照上面的咒判命的念了起，念到3万左右的时候，晚上梦见黑白无常绳捆锁绑的拉着他走在一条坑坑洼洼坎坷不平的路上，突然从空中飞下来一张黄色的纸条贴在了他的胸前，突然绳索自动松开了，他就活回来了。当他念到将近7万的时候，夜里又被抓走，这一次在他的头顶上空中飞过一位穿着黄色僧衣的人，对他说，你念的什么咒？他立刻念了起来，他又一次得以逃脱了。等他念到将近9万的时候，黑白无常拉着他不走平路了，直接就掉进了一个纸筒一样的地洞里面，对他说，上两次都让你跑掉了，这一次你有本事再跑掉的话，我们就不再抓你了。他看看上面的洞口，又看看脚下的地面，没有任何可以垫脚和攀援的对象，正在想这可怎么办呢，看见面前不知道从那里掉下来一堆干树枝杈。黑白无常说，有本事你走啊。他还想，这一点干枝哪够高度呢，这是仰头看见了一溜而过黄色的东西，突然提醒他自己还是念咒。于是他一边念着咒，一只脚往这堆干树枝上面一踏，就如同踏上了弹簧一样的垂直往上飞出来了。后来他经常到白马寺里面给大家讲他自己亲身经历的这件事情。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非常感谢您的收看，还没有订阅的朋友记得一定要订阅，我们下期不见不散。